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还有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桃子，欢迎你准时收听收看我们的桃子晚报。这个你现在看到美国跟那个欧洲的疫情都已经起来了，然后就会有点小害怕，对不对？因为这个影响范围又还蛮大的这样子。你看有那个上班有屁桃陪着我就超开心，我的可爱的新入手之化妆包。我们要讲的这个你可能想象得到就是我们的日常比如说航空业啊、旅行业啊这些，但是你有没有想过，有一个行业被影响很深这个就是我们讲的风月场所情色业简称妓院Pascha 这是什么呢？帕莎妓院，这个是欧洲第一大的妓院。这样子，受疫情的影响，他们已经停业5个月，很难再支撑，所以他们就申请破产。然后他们的主管就很哽咽，就很难过，就哭然后就说我们结束了。好，那在一时之间呢，这个欧洲的性工作者集体失业，前途是非常茫然。我看到那个网上的照片，觉得哇，非常的有规模。你知道他这个帕莎妓院多大吗？3000坪，然后高12层，哇！你可以想象3000坪，然后12层的一栋大楼在你面前，然后有100多间的套房这样子。那大概性工作者有120名，然后其他的员工就80名，所以是200个人左右的这样子那每个月他们算一下这个接客量大概进进出出的会有3万个男人每个月。那你看他已经5个月，快要半年没工作了那在德国从事这个性工作当然是合法的人家是准许这样子。在2002年，也就是18年前，德国就通过了德国性从业法，然后从业人员呢，当然还是要纳税的这个是合法的这样。那这个所谓的帕莎妓院呢，它的每年的营业税呢是超过100万的欧元。那它也给德国政府带来很丰厚的收入，那所以他申请破产，德国政府非常头痛，就少了一笔很重要的很大的一个这个收入那这个帕莎妓院的老板就说，我们已经租用这个大厦19年，快20年了。他说他从来没想过我们会破产那他的营运的成本是6位数，那政府当然也给了他们一些经济援助，但是你知道就是还不济急嘛，杯水车薪那怎么可能去 cover 你看200个工作人员的费用，怎么可能政府一直养你们下去嘛那所以呢他们也没办法负担这个费用。那面对这一切呢，这个老板就说，我也不知道说什么，我也不知道下一步该怎么做，这样子言语之间都是相当的无奈其实我觉得怎么会不知道怎么做呢？台湾不是一下就知道怎么做了吗？就是外卖台湾后来那时候出现一个新闻，就是外卖你可以透过就说你们营业的那个场所就变成一个联络处嘛，然后就外卖，但是有的是家里有老婆不能去他家，对吗？场所也要小心，因为人跟人的接触这个很小心，因为确实有很多的包括影视从业者，他们的拍戏吻戏也不能拍。我看过一个影片，好像不知道是印度还是哪里，就是比如说女主角躺在床上，然后男主角去亲她的话呢，就是就分开拍，女主角有躺在床上，可是接下来然后男主角站在床边，可是接下来男主角要过去亲她的时候呢，就是其实那床上是个假人，就是会不能这样子接触，所以可能就是也是他们的工作是这样，你总不能要求性工作者工作的时候戴面具，我觉得应该会很闷，会出人命的这样子。然后呢，这个事实上呢，这个在这个欧洲这个前段时间疫情是有好转的，但是他还是不能解封所以当然这些性工作者走投无路，他们就是进到街头去，就是示威抗议大概有400名性工作者就聚集在德国汉堡，他们有个那个红灯区
他们高喊的口号就是说，世界上最古老的职业需要您的帮助不能因为疫情就将性工作定为非法工作。所以你看，现在几乎各行各业有这种，尤其是人对人的这种近距离接触的，真的是没办法。我那天呢就觉得我喉咙有点痒，好像有点小感冒，我就去看医生，就去我们家常去的耳鼻喉科，然后我就看到那个医生就是戴着一个好大的那个塑胶面罩因为他要接触的是病人，我觉得医生真的太可怜了。然后有些诊所可能范围小一点，那你要想柜台就挤了大概2-3个护士，然后后面的药局大概就1-2个工作人员，然后你要想他们从比如说下午开始看到晚上，我看看有没有5-6个小时以上，在那个小空间里进进出出的都是生病的人所以，但是他有告诉我一个讯息他说3-4月的时候，那时候疫情比较吃紧的时候，大家都戴好口罩，他说耳鼻喉科是没有生意的，就是反而就减少感染的机会。后来疫情有一点就是大家觉得好像好一点了，就戴口罩没戴那么勤，然后耳鼻喉科医师就说他们又有工作可以做了。所以你看这个性工作者呢，他们怎么样去上街头去抗议什么其实是没有用的因为全世界疫情之下，大家都是非常非常的艰难。你说很多大企业的倒闭裁员失业这些新闻是不绝于耳的好，我们来听一首歌，待会儿来继续再聊这个话题。来自张三李四跟赖宇桥合作的 I Can't Stop。欢迎回到桃子晚报。那么事实上呢，我刚刚讲到说这个因为疫情的关系倒闭裁员失业的新闻是这样子的那上了很多的这个就是热搜的头条，包括像是迪士尼裁员将近3万人。好像之前那个因为现在美国不是疫情又起嘛，所以美国政府就说那个都不能再开嘛，迪士尼就抗议了，说你们太严了叭叭叭叭叭。我觉得会这样叫可能也是就是因为就是生意都没有了，然后大家没有收入，那很多人是没有工作了就是你看比如说卖爆米花啦、门票啦，然后这个表演的人就是公主玩偶这些人这样子。其实不瞒跟我说，那时候疫情就是稍缓的时候，我跟女儿还有机会到了上海的迪士尼一趟。我真的还是觉得有点危险的原因是，虽然他在每一个你知道比如说你去排你要玩的那些器材就有长龙嘛，虽然他在每一个地上都有写说请把你脚印在这你就站在这什么什么，可是大家那时候是解封，就是你知道就是觉得说闷坏了，所以其实都没有再按照那个站就真的很难。而且有些它是半室内半户外的游乐器材，就变成说你排到室内的时候大家就越来越挤了，然后工作人员虽然一路也有人这样走过来提醒，但是当他走之后还是一样好，所以确实是有点危险。好，那这个迪士尼裁了3万澳洲第2大航空公司宣布破产。那你看这个航空公司他们1.6万名员工面临失业，天啊！所以现在就是就有人就担心说他会进入一个就新的这种M 型社会，就是很多人都没有工作了这样。所以你看到的每一则新闻背后可能都是好几万失去饭碗失去工作的人，大家都在煎熬挣扎。那世界银行行长也曾经警告说，新冠疫情可能导致1亿人重新陷入极端的贫困。那如果这个疫情再恶化呢，这个数字就会更高。哇，1亿人呢就大概1/40的人，每40个就有1个人是极端的贫困。我们现在讲的还不是说就是说可能过得比较清贫一点，而是极端的一个贫困这样子那所以事实上呢，这个有些人其实光是活着就已经拼尽全力了那他说前段时间印度有一个25岁的一个司机自杀了，因为就是疫情影响他们就封城，所以每天的客流量就是很少很少，那没有客人赚不到钱，甚至有一些这个贷款
他们也都还不了，然后他全家人的一日三餐都成了问题，才25岁，你看，所以他可能印度人也结婚的很早啦，所以其实他25岁已经是一家之主了嘛，那都赚不到钱要怎么办？结果绝望之下他自杀了，这样子。那事后呢，印度有一位民众接受采访的时候表示说，当前失业率是如此高的情况下呢，政府会发一种类似补贴卡的东西就很关键了他说因为你的粮价跟物价都上涨，没有这个补贴卡你是买不到商品了。那这个自杀司机的儿子说，他说我们家也申请了补贴卡，但一直没有成功，所以最近几天就是吃的这些粮食都买不到了那所以父亲的死跟这个有很大的关系，所以所谓的补贴卡就成了压垮他们这个一家之主的最后一根稻草。那你听到这个悲剧，事实上在疫情之下是层出不穷的那在3月底呢，英国的苏塞克斯他们发生了一个很骇人听闻的案件，有一对夫妇跟他们2个年幼的女儿这个就一离世。经调查才知道，又是一个自杀案件了那爸爸42岁，他是当地的一个建筑工人。那建筑工人你也知道，现在如果说疫情大家都要封城什么的，也没有人会去看房子买房子，对吧？你看像台湾真的是很幸运，还说这个房市回春，然后大家又可以开始投资什么的。那事实上呢，这个建筑工人他失业了，因为受疫情的影响，没有工作就没有收入，那家里的积蓄也用完了，那眼看如果要复工又是遥遥无期，那所以呢他又看着这个老婆没工作嘛，然后2个孩子也嗷嗷待哺那怎么办？他就非常非常的绝望，然后呢他就做出一个很惊人的决定，这真的很残忍，他就是把老婆、2个女儿还有他们家的宠物狗先杀死，然后结束了自己的生命。那可能很多人就会说他实在太自私啦，然后太消极啦，或者是说你自己不想活，为什么要伤及无辜那这当然是不对的事情，可是可能我们都没有办法去体会那种绝望就是疫情之下也是很自身难保。今天讲这些话题，可能大家会觉得说真的 so sad， 然后很沉重而且最近好像台湾电影也拍了一些很沉重的这个题材那像6月的时候，在泰国也发生一件事情，就是一个加油站之前呢，这个有一辆这个车子就放在那边2天，那车主也已经就死了，他叫彭通，35岁，然后他还留了一个遗书，他里面有写到说，希望家人不要介意我这样子死掉了，然后记住关于我美好的一面，然后他深爱膝下2名幼子，同时也为自己的死感到抱歉。那他的朋友说，事实上他为什么这样子呢？一样就是已经失业2个月，然后就不知道怎么办。所以其实这场疫情最可怕的不只是这个疾病，而是他阻绝了很多的工作机会，然后让大家这个走投无路就是连日常都没有办法维持这样子然后那像印度，你看路边就常常会有那种小孩在乞讨嘛然后甚至他们现在乞讨，你说他都没有食物，他怎么会有口罩？他就没有戴口罩，然后只有用手这样遮住口鼻，然后抱着自己的小弟弟在这个车流当中去乞讨。然后有记者就问他说，为什么出来外面？他说为了吃饭OK， 那印度事实上那种农民工这个自杀的也是有听闻啦。然后他在自杀前，他自己把手机卖掉，大概换了台币大概1000多块这样子，然后就用这些钱呢，给家人买了一些食物跟一台小电风扇可能真的是太热到受不了，那他自己就走上了绝路这样子。所以事实上，现在因为疫情衍生出来的问题是在整个地球大规模的爆发。世界银行经济学家高斯他表示说，新冠疫情导致的经济衰退在很多方面都是史无前例的。对发达的经济体来说，这可能是2战以来最为严重的一个衰退；对新兴市场跟发展中经济体来说，这也是60年来的首次
经济收缩。好，所以全球的经济是衰退，那这个范围之广、规模之大，可能也都是我们大家，不管你是像上次我们 Colin 讲，你是七年级生吗？还是6年级生？还是5年级生啊？不管你是几年生，我们大家现在同时生活在这个地球上，面临的就是同样一个困境。好，我们先来听听一首歌，是来自蔡健雅的《重来》。好的，今天我们在讲的是这个疫情的影响，它不只是影响人的身体健康啊，还有寿命啊等等。那事实上，这个疫情影响到了很多人的工作，或者是一家人的生计这样子啊。那疫情我们现在又把它叫做第二波，对吗？哈，事实上中间这个好像大家也没喘多少气，然后又开始封城了。你说从英国开始也是啊，然后这个又有其他类似的就是。不能说类似，就是比如说韩国，其实那时候我有吓到，就是打那个流感疫苗，然后死了30多、40多人的时候，你会吓一大跳。那时候看到数字，想说怎么会这样？然后到底该不该打？哦，那很多台湾也出现了一个好像50多岁这样子啊，就是打了流感疫苗的时候发生了状况这样子，有些人是已经死亡，因为打流感疫苗，所以然后再加上那个新冠疫苗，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在 follow 这新闻，就是巴西的一个志愿者，他打了新冠疫苗之后也走了，这样，然后大家就会吓到说怎么会这样？好，那我们的解药到底在哪里？而且要能够大规模的施打，我觉得这就是真的要不要说80%、90%，我真的觉得要100%的确定它对人体没有其他的作用。当然，在这个疫情之下，就很多人就是用这个来发挥说。很多人会开始去讨论，就是创作。你会发现很多有关僵尸，或者是有关就是全球性的这种传染病的题材。像我看了那个，我一直有讲苏俄那个 Tula Lake， 它其实就在讲这样子一个大规模的疾病。然后呢，法国大革命之谜，事实上他也在把法国大革命那时候就是。我觉得跟现在有点像，那时候出现黑死病，然后后来就说是鼠疫是一种鼠疫，因为那个时候大家的卫生观念不好，然后法国街头巴黎都是垃圾，很脏很臭，然后这个什么厨余啊，什么乱七八糟，老鼠都在地上乱跑，所以就很快速的去传播这样子。那但是法国大革命之谜，当然它是一个就是就是自己的想象啦，拜官野史并不是正史来的哦。那它里面就是把这样的一个鼠疫黑死病讲成是好像贵族为了长生不老，所以皇帝就把贵族都招去，然后就说我现在这边有个血，你们打了以后就可以长生不老，就把人变僵尸就对了。所以这是一个创作的想象啦。那把人变僵尸到最后就是为什么？其实我那时候有过一个疑问就是在读历史的时候就想说。法国人怎么这么残忍？就是动不动要砍头。你有没有发现这件事其实很残忍？你把一个人杀死就算了，处死就算了，吊死就算了。有啦，以前那个其实中国历史上也是有很多，就是什么在城门楼上面吊死。但是法国大革命砍头，这是哇哦！你会觉得怎么会这样啊？那后来在法国大革命之谜这样的一个电视作品里面，他讲的就是说。因为僵尸必须要砍头，所以他就是利用这几点，好像看起来是一个巧合，所以他就去创作了这样子的一个题目，这样哈。好，世界银行预计2020年美国经济要收缩6.1%，欧元区会缩水大概9.1%，日本是6.1%，印度是3.2%，这只是一个大概的预测。好，那这只是预测那事实上。发生的一些事情荷兰的媒体估算，1年半的时间内，荷兰有可能会有8000家公司倒闭，这样子。那去年是不到4000家公司宣布破产，然后呢，上个月迪士尼宣布在美国境内裁员28000人，就将近3万人嘛，我们刚刚说，然后这几乎是占了全美度假产业工作岗位的1/4。也就是说，他说，如果是度假产业的话，大概就是12万人。那现在已经裁了3万了。
我觉得应该慢慢的会不止，就是说，你看你旅馆什么没有人住，他怎么可能还有那么多的工作人员？比如说，这个帮忙搬行李啊，或管家啊，或柜台人员这样子。而更惨的是呢，今年第二季呢，这个迪士尼已经亏损将近50亿美元。50亿啊，1000多亿的台币这样子。瑞士日内瓦的航空运输行动组织发表一个报告显示，到明年年初呢，全球跟航空业相关的工作近4600万个可能会因为疫情而被削减。有这么多吗？哦，全球跟航空业相关，因为可能不是只有你看到的机长跟空姐这样子，还有地勤啊，还有这个机场啊，好，这些后勤啊什么等等这样子哈。那事实上，我们刚刚讲4600万个嘛，那跟航空业相关的工作大概是8800万个。我们现在讲的是全球，那所以他说4600的话，就是一半再多一点。这个工作会就是被削减掉就对了。那也就是说，将超过全行业就业人数的一半的人会失业，这样子。好，我们先来听听一首歌，待会儿再继续聊。来自关诗敏，《假装快乐》。欢迎回到桃子晚报。今天在讲这个全球被疫情影响，就是将来我们的生活变怎样哦。截至8月15，美国纽约2020年已经发生枪击事件有888起啊，那这个全美大规模的枪击案呢，大规模的就有375起哈，包含有自杀在内的呢，就有26389人，快3万人哦，是因为枪击死亡。好，那这个当然就是一个比较极端的情绪之下会造成的这样哦。那有学者分析认为说，疫情导致美国民众大规模失业啊，就是越来越恐慌，然后就会导致这些枪击暴力事件的频频的这个发生。那今天我们讲的这些都只是全球经济衰退导致的部分现象啊。那你看到像欧洲很多的封城封关啊，那有的可能封城解封又再度封，经济就是反复的遭打击啊。那事实上这就是现在的一个大环境，没有人能避免这样子。好，那好像这个现在比较好的这个中国经济是快速的复苏，台湾呢好像也是比较目前也没有受到一个太大的影响吧。我看我去周年庆看，就是其实还蛮多人的，然后就是大家的消费能力也是还不错这样子。那事实上呢，武汉就是好像是恢复了往日的繁华，然后车水马龙这样子。然后就是中国的城镇调查失业率只有6%这样啊。那在刚刚讲，事实上其实大家也差不多都在这个数字啦。好，那但是在中国之前的国庆假期呢，他们出门游玩的民众呢，带有5.5亿到6亿人次。然后像湖北武汉非常著名的这个黄鹤楼，好，还有演出这样子。所以事实上呢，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这可能是中国疫情就已经就是恢复了这个往日的这样的一个作息。好，那事实上在全球目前呢，我看起来好像是欧美是比较严重一点。这样，那台湾呢？事实上，之前不是听到那个柯文哲市长有讲嘛，就说看年底的那个就是聚会啊，就是跨年啊，就是要不要停办，就是看情形，因为也很怕，就是如果我们有下一波，我觉得这个还是大家从长计议，好好的商量一下因为事实上也可以看到，就是说台湾，因为我们没有普筛，所以我们的嘉陵一直是一个我个人认为是一个背后有问号啦。为什么？因为从我们台湾飞出去的，有时候不管在日本、菲律宾啊什么等等，就有确诊，或者是无症状可能真的是无症状，所以就自己也没有感受到。那所以不代表没有好，那
我觉得真的是不要掉以轻心，大家还是要小心防范。像那个我的耳鼻喉科医师不就讲嘛，3、4月的时候，因为大家就口罩一直戴着，一直戴着，所以他们都没生意做，是因为你连基本的感冒都很难被传染到。那这种口沫啦、空气啦什么等等，然后现在又进入冬天，我觉得大家保暖还是要做一下。然后最近风又很大，呼呼一直吹这样子哦。请大家还是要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然后口罩都戴上，我觉得我们其实应该都习惯了吧。然后很多人就说：“哎呀，不方便的口红都印到什么，就不要画口红。”像我也是就不画口红了，哦。然后也可以就是粉底只擦半张脸哦，没有啦，就是我觉得就是至少我们要珍惜，就是我们有很多的产业都还有工作，然后还是要大家这个加油啊，这个继续的努力挺下去，好吗？好，那今天的节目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非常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拜拜喽。